家，无忧无虑嘻嘻哈哈。可我心里还有个梦啊，想去海角，想去天涯。有谁和我一起出发，看看世界到底多大。他们笑我是个小呆瓜，我不放弃也不害怕。西瓜。种植课下课了，小朋友们学会了种西瓜。熊大熊二，熊大熊二，我们一起去借毽子吧。你们在干嘛呢？光头强你来了，俺们在种西瓜呢。刚才上种植课的时候，大黑熊老师教俺们的种西瓜。俺今天才知道，原来种西瓜这么难。有那么难吗？光头强，你要不要和俺们一起来种西瓜呀？俺们可以教你哦。不要不要，种西瓜有什么难的？我自己也可以呀。走啦。那好吧。哼哼，明天我自己来种西瓜。总算挖好了。不就是种个西瓜吗？这还不容易。你们可要好好长大哟。大功告成，就能吃上又大又甜的西瓜啦。西瓜宝宝，等会儿再来看你们，你们要好好的哟。熊二快点给西瓜宝宝施肥喽。熊大，你看这是啥？光头强的西瓜地。原来光头强在这里种了西瓜呀。俺看看，俺看看，光头强的小西瓜。光头强是不是忘了施肥了？这样吧，俺们来帮光头强给西瓜施肥，让它快快发芽长大。啦啦啦啦种西瓜，啦啦啦啦种西瓜，啦。熊二，这边也要施肥。知道了。熊大熊二，光头强，我的西瓜地，这什么东西啊，这么难闻。这是肥料，俺们在帮你给西瓜施肥呢。好难闻呀，我才不要呢。可是大黑熊老师说了，刚种下去的种子要多给它施肥，西瓜才能长大。我不要，这东西这么难闻，等小西瓜长出来会变臭的。你们走吧，我自己会种西瓜，不用你们来管。熊二，俺们走，不管了。可是真是的，看把我的西瓜地弄成什么样了，还说帮我忙。多久我就能吃到西瓜啦？耶！吃西瓜
吃西瓜。我们的西瓜地怎么长了这么多杂草？是啊，如果不拔掉的话，西瓜的养分就被杂草抢完了，西瓜就长不大了。我们来给西瓜宝宝除草吧。好啊。拔完了，洗手去吧。走了走了。光头强的西瓜地里有这么多杂草，他不会是也忘了拔草了吧？要不我们帮光头强拔草吧。梦梦，你踩到西瓜疼了。快住手！光头强，你回来啦。这怎么回事啊？光头强，我们在帮你拔草呢。我不准你们拔草，走开，快走开。光头强，不把杂草拔干净的话，西瓜就没有养分了。宝宝，你也是。光头强，光头强，你听我说嘛。我不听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光头强，把杂草拔掉，西瓜才能长得好。你们不懂，我想让小草和小西瓜一起长大。棒棒，我们还是走吧。好多的虫子呀，赶紧吃掉。好啦，抓完啦，这下就不怕虫子伤害西瓜啦。光头强的西瓜地，哎呀，长了这么多的虫子呀！我来帮他抓虫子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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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图图，图图，你在干嘛？光头强，我在帮你捉虫子呀。捉虫子？为什么要捉虫子啊？因为虫子会把小西瓜吃掉的。是吗？哪有虫子啊？我怎么看不到？在这儿，你看。我以为多大的虫子呢？没事，没事的。这么小的虫子，怎么可能吃得掉我的小西瓜呢？比起小虫子，我更担心你的爪子会抓坏我的西瓜叶子，你的嘴会啄烂我的西瓜藤。我才不会呢，不理你了。虫子怎么长这么大了呀？快，虫子，快走开，快走开！那是我的西瓜叶子。西瓜藤怎么枯了呀？这个也是。为什么他们的西瓜都好好的，我的西瓜却枯萎了？你咋了？你们快看西瓜呀。光头强，你怎么哭了呀？老师，别哭了啊，跟老师说说。俺知道，光头强的西瓜枯萎了，俺跟熊大想帮他施肥来着，可是他不让。不对不对，光头强的西瓜是被杂草抢走了养分才枯萎的，我和萝卜头想帮他拔草，可是他也不让。你们说的都不对，光头强的西瓜是被小虫子咬死的。他要是让我帮他捉虫子，肯定就不会这样了。我以为种西瓜就是浇浇水，可是没想到小西瓜却变成这样。孩子们放心吧，西瓜还活着，只要好好照顾它，还是能继续长大的。真的吗？光头强，
当你不知道该怎么去种西瓜的时候，不应该自以为是，而是要多听听别人的意见，这样西瓜才能快快长大。光头强，俺们一起来帮你种西瓜吧。我们会拔草，还有我，还有我，我会捉虫子。谢谢你们。俺们一起来给西瓜施肥。把肥沃的黑糖泥铺在西瓜根上。这回西瓜就有肥料吸收了。光头强的西瓜这么大，肯定很甜，大家赶紧吃西瓜吧！哦，吃西瓜喽！这是我吃过最甜的西瓜。小朋友们，如果你遇到不懂的事情，要虚心接受别人的意见和帮助，这样才能快快地解决问题哦。小朋友们，再见！喂，我发现了一个神奇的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你们快来看呀！是啥东西啊？你们看，哇！方特东方神话，一个有故事的乐园，有过山车，好惊险，好想玩呀！哇！可以跟爸爸妈妈一起去。方特成就欢乐梦想。Yeah.